自23-24賽季以嚟，歐洲五大聯賽入球最多嘅 U23 球員，第一位竟然係嚟自曼聯，第5位賀積倫特29球，23-24賽季喺曼聯有16球，24-25賽季喺曼聯有10球，25-26賽季喺拿波里有3球。第4位梅斯亞拿33球，23-24賽季喺拜仁12球，24-25賽季有21球，25-26賽季0球。第3位維迪斯34球，23-24賽季喺利華古遜有18球，24-25賽季喺利華古遜有16球，25-26賽季喺利物浦0球。第2位比寧咸38球，23-24賽季喺皇馬有23球，24-25賽季有15球，25-26賽季0球。第1位石斯高42球，23-24賽季喺阿比萊比錫有18球，24-25賽季喺阿比萊比錫有22球，而25-26賽季喺曼聯打入2球。